你好，我是世界女学的 Polly。 资料申请打入日本的打入物价签证，填写文件时不能用到蓝色，也不能用到黄色。千万记住，无论是哪一空填写申请签证的文件，都必须用黑色来填写哦。黑色，记住了。那么10月29号到11月9号是日本打工度假签证申请期间，我也会在现场等你哦，拜拜。